咱们先看看作品好吧，他是个不太善言辞的人，去吧。他的意思是我能画，但我卖不出去，就我自己不会卖，他不会包装自己。本身我觉得画画就不应该为了卖啊，就本身艺术这件事儿，你想做它，你就得做好饿肚子的准备，你如果没做好这准备，你别干。所以我特别想说，其实很多艺术家，我们认识的艺术家，我们知道那些名家是非常自私的，他们作为一个家庭人，他们是非常自私的，但可能就这些人，他们才能够创造出那些跟别人不一样的艺术。饿死了就没办法画了。对呀，我现在最关心的是你来找什么吃。对呀，我现在先问你自己内心动力啊，钱、名、成就感、自由度，你要哪个？自由度、钱，真的。自由度和钱，如果二选一，只选一个呢？你现在的压，现在就是啊，我压力是钱吗？钱。我只想问你们这些懂行的人，他的这个画，如果不进入任何公司，就自个儿卖，做画廊能卖得出？卖不出去。卖不出去。也就是他这样做，他无法生存。对。你也听见了，他们说现在靠你的画想生存是基本不可能的，你认同吗？你做过尝试吗？没有。对，那也就是说你这个不能变现嘛，对吧？我不觉得他画卖不出去啊，我觉得你的画我觉得是能卖得出去的。你能卖得出去吗，朱涛？首先的前提是你的画要卖多少钱，这个很重要。他如果是以装饰画去卖的话，以一张画的可能是1000块、2000块，你到深圳那些版画很发达的地方，不一定你卖不出去。但是如果你要变成一个艺术品，那就可能够呛。好，可以卖出去。以这样的方式生活，你愿意吗？这样愿意，但是要画能卖出去，我还是。你想卖多少钱？你比如说刚才那幅画，7万。7万，对对对，我就问你那幅画1万你卖不卖？不卖。也卖，那你就按照那种方式去生活。还没完，现场的他出1万，现场的有人们买。你是说你们吗？对对呀，我们谁愿意买？出1万愿意买？我觉得大家，尤其是我觉得在座的15位 boss 没有一个人有资格去评判他的艺术价值的标准。对，所以蛋总，我觉得你不能说他，你不能说就你愿不愿意出10000来买不买画来判定他的这个画到底价值多少钱。没有没有没有，不是，我们只是希望他找到他想要的生活方式，卖多少钱能卖得越高越好。就是问，因为他今天来进入职场，他改变的东西太多。是的，所以他可以选择那种生活方式。涂老师，但没有人问为什么他要定2万块钱这个价值。我没有那样的义务去挖掘这个。那大家都不能有义务去评判他家的价值。我没有评判，我们只是告诉他，如果那种生活更好，今天的面试就到此结束，明不明白？我不觉得。那为什么很多的舞台的？那你有提供这样的职位吗？我没有这样的职位，但我愿意买他的画。你可以买他的话，那台下你可以买啊。不是，可是为什么那有一些可能不着边的选手也有时间面试，为什么就不能有他的时间？我觉得是浪费时间呢。不，你没有这样的职位。我觉得有很多这样的民间艺术家，我觉得就是大家有，哪怕他经过非你莫属，对他个人有一些帮助，我觉得也是有价值的。所有的 boss 们给到一个很好的点，就是我觉得很温暖的，就在想方设法帮他找到一条出路，找到一条出路，让他养家糊口。这说实话，我不偏不倚的评价。就是所有的企业家，包括涂老师，想方设法的在帮助刘涛来谋一份这个收益。很多人觉得艺术是无价的，但是艺术要为我们生存负责，艺术也等于价值。你还真别跟我谈什么艺术无价的。如果说艺术是无价的，那想想他们娘仨在那过什么日子？你跟我谈什么艺术是无价的？我父亲当年也是画这种画，他卖不出去。你知道他后来干什么吗？他后来就是那种檀木扇子。檀木的那个檀香扇，然后呢就在上面画熊猫，卖5毛钱一把。后来画得太累，就拿那个小的时候那个小学的小学生不是用那个垫板吗？塑料垫板，把垫板自己刻成一个熊猫的样子，在上面印。这也是一个特别喜欢绘画的人，最后你还要生活呀，他也不愿意去画那个扇子呀。对不对？所以说艺术是无价的，是相对于你尊重你的汗水，但是针对于现实的生活来说，你现在是要找到一条出路啊。对，我们真的投入了你的这个事件当中来。另外刚才马瑞说定你5幅作品，我认为这5幅作品你最好是针对于他的要求来画。你从现在开始遵守商业市场的规则，如果你愿意这么做，你就说我为你定制，如果你不想卖定制的话，我就不卖。对不起，我谢谢你对我的支持。其实啊，我觉得刚才朱涛说的也好，涂磊老师说的也好，我有点发现你的一点点问题啊。因为你
谋生，然后再去卖画，这是我的建议。涂老师，我觉得现在我们不要再给建议了。他一个快40岁的人，在画界里面这么多朋友也好，全部他都认识，他不是不知道这些，他真正的问题是自己放不下，因为他被收藏过，他认为他画有艺术价值。现在我们的这些东西他都懂，你自己就是想好了，你自己要怎么样就好了。反正总而言之，一切都在于你。来，第一轮选择徐国磊。